大家好，我是自然野趣 DIY 的作者黄一峰。我会做这一本书，其实是最早的起源，是因为我希望能够把我看到的自然的美留下来，或者是我旅行间的一些记忆留下来。所以我开始去在我的旅行或者是我到郊外的时候，我会去收集一些自然物。那回来之后，我开始在想很多方法，把它做一个记录跟保存。所以，在我的书里头呢，我提到很多的方法，那也讲到很多有关于自然物的收集跟保存的方式，那还有如何把它运用在生活里头。那其实这些东西都是在不断的尝试、失败跟错误的一个情形之下，所以才做出来的一些东西。那我也把这些的不管是好的成果或者是失败的部分呢，也都在书里头告诉读者。也希望让大家能够在玩这些东西的时候呢，能够有一些不一样的想法。那或者是说，把它能够再做得更有趣、更漂亮。那其实这些方法呢，说穿了都是一些研究人员在野外做调查的时候所使用的方法，比如说脱蝇的方式，或者是比如说我们去收集动物的脚印，或者是收集动物的食鱼，它们吃剩的东西。那我想在博物馆里头，偶尔我们会看到一些像这样的收集，那是他们在去确认一个物种的时候所要有的一个步骤。那我运用这些步骤呢，把它变成比较有趣的生活化的方法，然后让大家都可以玩。那也让我们的像科学研究的部分或者记录的部分不再是硬邦邦的，可能它是一个大家都可以取得，或者是用比较游戏的方式去玩的一个东西。那其实我们在制作的过程里头，也有很多的小的细节，在书里头都有提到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希望大家能够看了这个书之后，能够自己去 DIY。我的书名虽然叫 DIY， 但是里头讲到的 DIY 部分可能没有那么多，因为我的目的就是要大家看了这些东西，其实它的方法都很简单，你就可以自己马上动手去 DIY。那希望大家也能够稍微看一下里头有讲到一些方法，还有一些对待自然的一个守则。那也期待大家能够在自然里面玩得很开心。